我在藏区工作的时候，周围也有很多小的寺庙，里边也有一些等级可以说是稍微低一点的活佛吧。我也问起周围的村民，这些活佛有没有神奇的事？有部分村民告诉我，有人看见过有个活佛把自己的衣服打在太阳光线上。当然，这只是传说，但是西藏密宗这种认为世界是公案的认知，也是藏传佛教确实与众不同之处。令人惊叹的是，西方也有类似认为世界是幻象的科学研究，量子科学、深度催眠、濒死体验、艺术传输等等。欧美把这种独特的世界认知潮流称为新文化运动。这几年了，这种新的认识视角在好莱坞的大片中都有体现。今天呢，就谈3个好莱坞大片中所体现的这种新的视角或者是新的思想和西藏密宗的修行二者之间的关系。第一个呢是盗梦空间的幻想。西方深度催眠实验产生了新的世界认知。盗梦空间呢认为，通过催眠，人能够意识到自己在做梦，而且能够进入到梦境中去盗取机密，还能在梦中设计再次进入梦中。因为意识到在做梦，所以在多重梦境中受伤、死亡、失去不再重要。从此呢，影片中的一些人物呢爱上了这种游戏，乐此不疲的一次又一次进入到梦中梦。最后呢，影片中的主人公无法区别梦境和现实，彻底的迷失在梦境中。关于梦境，《太平广记》记载了一个非常神奇而诡异的故事。唐代贞观年间，有一位少年从外地赶往家中，夜间行路，他在野外的空寺中休息，看到有很多持有刀枪的人进来了，就赶紧躲起来了。不久，他看见那些持有刀枪的人在一起吃饭喝酒，其中呢有一位妇女呢被逼迫喝酒。他仔细一看，竟然是他的妻子，他就非常生气，从暗中他往那个饭桌上扔了一块石头。这个石头落地以后呢，那些景象竟然消失了。不久呢，他就回到了家中，看到妻子好好的，他问起最近的状况，妻子说他做了个梦，梦见了被歹徒抢走，被逼着陪酒作乐。突然有人从外面扔了一块石头，让这个梦惊醒了。说实话，我看了这个故事是非常震惊的。因为这是一个比较诡异的故事，在现实世界中竟然进入到他人的梦中，梦和现实二者之间的边界突然的消失了。藏传佛教的6大修法之一呢，有睡梦瑜伽法，认为人最独特的地方是会做梦，从生到死，梦境一直伴随着我们。利用睡梦来修炼，达到梦中之梦的境界，可以在梦中呢领悟空性，逐渐脱离幻象。有这么几层。第一层呢是修炼静梦法，可以在梦中呢改变自己的梦。再接着呢修炼变梦法，能够让白天的发生的事呢在梦中显现，并且自主的发生变化，并且呢控制它。认识到人的生命呢是业之幻化，并且逐渐体悟到白天所面对的方法一样是如梦如幻。再到了最后发现现实也是一种清明梦，逐渐呢也能改变它，就像改变梦中一样改变现实，最终从最深最长的我之大梦中觉醒。关于世界的真相是什么，有很多种探索方法，主流呢是量子力学，特别是光的狭缝实验衍生出了无数实验，这也诞生出了无数令人吃惊的结果。似乎呢光有预测功能，能够提前知道人的想法。看了很多期的实验讲解，但是我都感觉没有指明真相。后期呢我会专门做一期狭缝实验和非强非声术的二者之间关系的节目。催眠呢，也是西方持续探索世界的一个重要手段。除了常规心理学的催眠，西方呢一直在持续探索深度的催眠，并且进行这种催眠状态下意识和世界二者之间的互动。《原始感应》一书的作者呢，巴克斯特博士曾经做过当众展示的一个催眠实验。他选了一名观众作为催眠对象。在催眠中呢，他告诉这个对象说，你醒来以后30分钟之内将看不到我。果然这位观众呢在深度催眠后醒来，根本就看不见巴克斯特。为了测试他在催眠下的状况如何呢，尽管巴克斯特从来不抽烟，他还是点了一根并且吐了一口。这位观众呢只看到了一根烟和烟雾悬浮，而根本看不见巴克斯特，因此呢他尖叫起来。过了30分钟，巴克斯特呢又出现了他的面前。有一本书《全息宇宙》，宇宙是个幻象的作者
卡伯特目击了他父亲的朋友汤姆在上世纪70年代被一位专家催眠的经历。催眠师告诉汤姆，他在催眠结束后睁开眼睛将看不到他的女儿劳拉。之后汤姆睁开了眼睛，环顾房间，视线完全竟然穿透了他的女儿。催眠师从大衣中掏出手表，放在劳拉的身后。屋子里其他人都不知道催眠师手里拿的是什么。汤姆居然可以穿过他的女儿劳拉的身体，说是一块手表，而且按照催眠师的要求读出了手表上刻的铭文。说实话，我当时读了这个案例后非常的震撼。被催眠的汤姆连眼前的女儿劳拉都看不见，但是他能够读出手表的铭文。这个挑战了我们对物质世界的认知。我们所看到的一切，是不是我们集体决定所要看到的样子呢？换句话说，现实可能是我们大家集体意识，也就是全体的集体意识在催眠下形成的一个产物。印度教认为梵天是创造之神。根据往世书的说法，梵天是自我诞生的，他没有母亲，他非善非恶，只要你向他许愿，无论你是神、魔还是人，他都会应允你们的愿望。这是不是说明梵天是生命的集体意识，能够幻化出任何事物？那么我们人的命运是不是也是被催眠以后的显示呢？这种催眠实验西方也不是没有试过，他们也不断的在进行。比如要求催眠对象醒来以后去某个地方办某件事，催眠对象醒来后居然毫无悬念的就完成了任务。原始感应的作者巴克斯特曾经催眠过他的室友，他在大学中他告诉他的室友说，你在睁开眼睛后，但是不会完全醒来，你会到宿舍下面去申请晚一点熄灯。之后他的室友完成了这个任务，并且在宿舍管理老师的登记本上做了记录。当他的室友完全醒来后，根本没有意识到发生的一切，还说看，我说这一点效果都没有吧，催眠就是瞎扯淡。但是当他们下楼看了值班老师的记录本后，巴克斯特的室友非常震惊。这些年西方也发现了一些离奇的案件，最后警方调查发现都归因于一些掌握催眠技术的高智商犯罪分子。最出名的要数海德堡事件。这位妇女在接受了催眠后，不仅和她催眠的贝尔医生发生性关系，更是在催眠的作用下去做妓女，并且将所有的收入都上交，而且还从自己的存款中拿出很多钱给贝尔医生。最后贝尔医生为了更好的控制这个一直被催眠的女人，甚至还下指令让她谋杀她自己的丈夫。直到有6次失败后，这位女士的丈夫终于有所察觉而报警了。这些实验是否说明我们在清醒状况下所谓的逻辑思维根本都是有限的？甚至一生孜孜不倦所追求的梦想，是否是被他人有意识催眠，或者是无意识自我催眠？那么按照藏传佛教的说法，如果意识觉醒，是否很多事情就不会发生，命运也会随之发生改变呢？藏传佛法一直强调空性，在领悟了空性后，命运将会发生改变。中国人对命运喜欢预测，通常有4柱预测法，也就是按照出生年月日时推演一生的命运。但是关于怎么改变命运，书籍是寥寥无几，流传下来的只有《了凡四训》。而《了凡四训》认为改变命运需要长年累月的持续的积德行善改进。藏传佛法认为命运是一种深层次意识所决定的，所以当意识觉醒以后，也就是领悟空性以后，各种条件都会发生变化，你的命运轨迹自然也会发生变化。为了催生意识的觉醒，道家有黄粱一梦的故事，藏传佛法有它独特的冥想方法。有一种非常独特的方法叫供曼陀罗法，它的意思是通过意识观修一个整体的美好事物集合，也就是易幻物，以信仰或者是虔诚的态度去把这个易幻物奉献给整个宇宙。但是又了解到这种供养受者或者是施者本身并无实体，而是空的。据称观出来的贡品愈美轮美奂，观想愈清晰细致，就越能达到以幻通幻，
让命运发生变换。通过供麦陀罗祈求命运发生变化，希望事业得到增长。这种方法实际可能就是通过意识唤醒，或者是自我深度催眠，在潜意识中让自己变得更加美好。